佛言学佛道者，佛所言说皆因信顺。譬如十密，中边皆田，无经一耳。这什么意思呢？中边皆田，就中间旁边都是田的啦。要你不要起分别执着了。这佛陀开示的，他说学佛道者，佛所言说皆因信顺的。有志学佛修佛道的人，佛所言说就是对佛陀他的言教，他的一切言教，三藏十二部九圣甚深的教典啊，就包括在这个我们的大藏经啊、续藏经啊，或者是密续的典籍啊，在这个金刚圣分为甘珠尔、丹珠尔，甘珠尔就是佛陀的三藏经典，丹珠尔就是属于密续啊，这些都是佛陀亲口宣说传授的。怎么样呢？皆因信顺。你通通要信受顺从啊！我常常跟同修讲，你要随顺佛陀的教法，佛陀怎么教我们，我们应该信受奉行，不要阳奉阴违，不要选修啊！哦，我这个修，我那个不修。我可以不杀生，但是我不可以不偷盗。我可以不邪淫，但是我还需要妄语。哦，你要我不要喝酒，但是我有时候要小酌一下。奇怪了，这些谁要跟谁负责？你这种修行，你自己负得了责吗？负不了，负不了，那你又是皈依佛？你皈依佛吗？怎么不听佛的呢？皈依法怎么不听从佛陀的言教呢？皈依僧怎么不亲近这些清净的道侣呢？是不是？怎么自己意见这么重呢？所以意见就是很重，就是你己见很重，叫什么？愚痴，贪嗔痴的痴，就是愚痴，就是邪见的意思。我跟你讲，跟你丢啊，你个口肯弄不好。同学，你也信不信？就在我们这间小小的道场里面，有没有那种你怎么劝他，你都觉得他都不会听的人呢？有没有？有啊。如果你是没有的话，那这道场真可贵啊，是不是？就是有啊。那不会听的那个程度啊，有没有是很轻的啊？有的大部分都听啊，只要是正确的佛法了、善言善语，他都愿意接受。很少的部分呢，我只比较强一点，他不听。那有没有就是一半一半的？一旦一半听，一半不听，有没有大部分都不听或全部不听的？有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佛所言说，佛陀的言教皆因信受顺从，皆因信顺。譬如十密，什么意思呢？佛陀讲，我所说的法呀，就好像你在吃蜂蜜啊，中边皆甜呢、啊。这个蜂蜜倒在碗里面呢、啊，不管是碗中间还是碗旁边呢、啊，怎么样？味道一不一样？中边皆甜嘛，你不可能吃碗中间也这么甜耶，吃碗旁边也这个甜耶。那么你应该去检查你的舌头啊。就是佛陀他的教言啊，你就是不要起分别执着，以凡夫的妄想分别心，你怎么知道你这样选择，你这样选修，你这个要信，你那不信，你怎么知道你的后果如何？你完全无法为自己负责啊，是不是？佛陀他就讲无经一耳，我讲的经典呢、啊，也是这样啊，中边皆甜呢、啊。所以啊，同学，中边皆甜章，依教
无差的，依佛陀的教诲等无差别，等于是什么？就是全然的皈依法嘛，对不对？更广义而言，全然的无我的皈依三宝嘛。啊，既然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，既然都皈依佛法僧了，佛法僧他又表什么？身与意啊，对不对？你身与意就皈依佛法僧了。那你哪里还有这么多的自己呀？我只怎么强大，那以后怎么办呢？所以这个学佛修行的人啊，你自己就是相信了佛法，归敬了三宝，应该奉为归念人生最高的指导原则，去闻思修以后，你要亲力亲为去实践体证啊，不要以自己凡夫的意识心啊、妄想心啊、共高我慢心，在那里要在那边评论评议佛法、谴责佛法，这个都是错误的。你看现代社会很多人在那边批评啊。什么经是伪经？什么经才是真的重要的？什么经你不要去念？你再批评下去，佛就要佛法就要灭了，对不对？小圣的说什么？小圣说没有大圣啊。同学，你现在修大圣对不对？小圣佛法说没有大圣啊。大，可是有问题来了，在座的各位是大圣行者吧？哦，大圣佛弟子对不对？那奇怪，你有菩萨戒吗？有的人说没有，我没有菩萨戒，我连五戒都没有。你五戒都没有，你连别解脱戒根基都没有，你的菩萨戒建立在哪里？你就不知道，随便的。既然没有菩萨戒，你怎么算大圣呢？对不对？那有的人他就受，那我下次要报名，我要受菩萨戒。报菩萨戒，他有一个前提啊，受菩萨戒的他要有愿菩提心的修持。我们菩提心有愿菩提心、行菩提心，对不对？愿菩提心的修持他已经有修了，他平常也愿诸众生具足乐意，都因愿诸众生永离苦与苦因，这些常常在发心。那你他这愿菩提心的修持也成熟到一个阶段，受菩萨戒，这就是如法。这样你修学才会得力。这个时间就是有限，我不能在这里多加推敲。同学，你自己把话记起来想一想，为什么是常常要送愿菩提心才能如法受菩萨戒？那为什么别解脱戒的根基都没有，菩萨戒成立不起来？那我到底算不算是大圣行者啊？如果你没有我前面讲的别解脱戒、愿菩提心或者是菩萨戒，你连外道都，你等于就是外道了，你晓得吗？你等于就是外道了。那你说外道就外道嘛，为人精硬气，瓦都的瓦都，你知道外道怎么样吗？外道不会有正果，外道你没有办法往生极乐世界，外道你不是佛弟子，没办法入佛刹土，外道你不可能成佛正觉。是不是？这个理论要很分明。